I don't care if I know just where I will go, cause all that I need is crazy feeling right at the top of my heart. 周深 City of Stars 梦幻世界幕后的 Vlog 来了，练舞全程随时随地的练歌，你永远可以相信周深对音乐的认真和热爱，还有练舞的可可爱爱。周深与米卡合作的 City of Stars 舞台非常的梦幻，不过最为惊艳的是周深在这个舞台上贡献了他的首次唱跳舞台。虽然舞蹈只有一小段，但足够吸引网友眼球。整场表现力满满的音乐剧风格，每次期待周深的音乐舞台，就仿佛开启一个盲盒，不期而遇的惊喜总是带给人无数的感动。这次合作曲虽然没有惊艳的高音，也没有海妖般的吟唱，但是米卡磁性的嗓音搭配周深清亮的声线，却给人一种心灵的舒缓和浮躁城市生活下的闲适，完全是给耳朵做了次 SPA。 更令人惊喜的是中间的唱跳，舞台氛围堪称是绝绝子呀，不禁让人感叹一句，周深你是巴啦啦小魔仙吧，总能在关键时刻挑战自我，带来惊喜，赢得满堂喝彩。五六七八，左脚右脚，右边，对，前 in 后，对，然后手是前 in 后，对 OK， 五六七八，前 in 后，对，身体肩膀也是前 in 后，对，哒啦哒哒哒，对，打节奏对的，对的，对的，五六七八，哒，二。六，对，然后在这个位置不动，手在头这里，对，就好像我们在船长打招呼的感觉。八，对，七，六，八，下。对，敬礼。那往后了，好。然后这个手还是在这个位置上，大响指，左脚往左出。忘了。从这个地方回下去。好，监管都出来。It's all something da la da la and da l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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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 da da song da da la da la da la。啦哒啦哒哒，擦擦擦擦，哒哒走，哒啦哒啦哒啦，脚擦擦擦，哒哈哒啦哒，哒哒哒哒，撒哒倒。OK， 这个试一下。哈哈哈哈哈！我倒了好丑啊！别扭，不要太侧，腰后太斜一点，腰不正，腰后啊。哎，对吧？腰有，你们这边也是腰比较，其实手用对，都在腰中是吧 ？OK 吧，起的时候也慢，不用一下有运动的感觉。
周深这次舞蹈很惊艳，给人一种收放自如的感觉，就算跟唱跳米卡相比也不落下风，反而显得更为灵动了。其实周深在这近几期的天赐舞台上，不仅展现了自己唱功功底了得，还一直不断的推崇介绍每位与自己合作的歌手，这种大格局已经超越了获得金曲本身的价值。周深的优秀和才华被观众看在眼里，合作歌手们也从细微之处微妙地表达出来。得金曲只是一种形式，被更多听众传播反映真实的感受并为之喜爱才很难得。周深特别灵动，一切东西在他身上都有生命有意义，不是呆板无聊的，都可以是很轻易被深深调动起来表达感情，所以从头到尾的每个细节都可以拿出来仔细端详。太喜欢周深唱歌时对细节的处理，不管是中文歌还是外语歌，尾音、颤音，每一个小转音都太漂亮了，听起来极度舒适。他真的就是为唱歌而生的，也是因为他够努力、够用心，努力把每个细节都做好，又照顾他人的感受，所以整个人就给人一种很舒服的感觉。用极客的话说，就是强大又美好。再配上多变的风格，简直就是典型的又纯又欲。周深不愧是卷自己的内卷王，如此优秀还如此努力，真是个宝藏男孩。Yeah.